端庄主一心沉迷修炼，实力超群，你此去进学务必低调行事。谢宗主成全。我知你不想见无意，但时间不多了，我只能给你5年的时间。5年后你必须回来。玲珑，玲珑头子安红豆，入骨相思知不知？好名，好名。你无礼。金星雪浪。牡丹名品，我娘的最爱，是不是很好看？很漂亮。种了一山庄还不够，爹便叫所有本家弟子的衣饰都绣上，真是惺惺作态。很漂亮，花也好，衣裳也好，都很漂亮，看得出来庄主他其实很用心。人人都道修仙好，老头子更是痴迷此道，若不是他，娘也不会。要我说呀，修仙有什么好的？等到自己想要抓住的东西都没了，才来念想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身半佳人不羡仙，这才不往世间走一走。你说是吧，丫头？我听说你只是在我家修行几年，时限一到便要走，对吧？那到时候我跟你一起走吧，你去哪儿我去哪儿，怎么样？独生一人当天发问，含泪问断了，何故留我一人孤单断肠。听闻段庄主再次败在青影子手下，略有神志不清，走火入魔之兆，你此去定有多加小心。何为笑我痴情人难忘，空怨梦一场，心罢却难除。我一直没来得及问娘，这一生可曾后悔嫁给我爹？我想你是不会。这样下去迟早会被那东西害死的。你可还有什么心愿吗？做人让我做人吧。好，做人。长生且奈何，空留遗憾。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